好，各位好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 Eric 频道的看英文教美语。Welcome you, let's learn English anywhere, anytime. OK, 欢迎。但是今天呢，不是要学英文，今天要教德文，学德语。OK, 好，不过还是很欢迎大家，因为我会几种语言的，英、德、中三种 ，OK， 日会一点点，各种语言稍微一点点。好，那我们今天呢就进入我们的主题，噔噔。先在上课之前呢，先跟大家分享一下啊，今天的主题是有关问候语，很简单，就像我们一开始学的你好吗、早安、午安、晚安之类的。好，那等一下的德文部分我会念三遍，英文部分会念两遍。中文就念一遍，因为你应该懂。OK， 好，那我们废话不多说，就开始啦。OK， check out。好，首先德文的部分 ，Hello， Hello， Hello， 英文 ，Hello， Hello， 中文你好。好，是不是很简单呢？基本上 Hello 都是差不多类似的念法。OK， 那我们就 move to next one。OK。好，接下来是早安的部分。好，我们德文部分 ，Guten Morgen， Guten Morgen， Guten Morgen， 英文 ，Good morning， Good morning， 中文，早安，早安。好，那这里的 Guten 就是等于 good 的意思，那 Morgen 呢，当然就是英文的 morning 的意思。这样子彼此对照其实不会很难 ，right？ 是不是很简单 ？OK， 好，所以 Good morning， Good morning， 早安，好。接下来就是午安喽，好，过完早上，接下来就是下午喽。好，来，我们一样，请听 Eric 老师念三遍的德文 ：Guten Tag，Guten Tag，Guten Tag， 英文 ：Good afternoon，Good afternoon。中文午安，好，也不难，对不对？我刚才已经说过了 ，Guten 就是 good 的意思 ，Tag 德文的 Tag 就是英文的 afternoon 的意思 ，OK？ 所以呢，其实午安也不难哈 ，Guten Tag，Good afternoon， 午安 ，OK？ 接下来呢，当然进入晚上就是晚安，好，每样听三遍的德文发音 ，Guten Abend，Guten Abend。Guten Abend， 英文 ，Good evening，Good evening， 中文晚安。好，一样 ，Guten 是什么？就是 good 的意思。你看，你这已经学起来 ，right？OK，、okay, Abend 呢，就是德文的 Abend 呢，就是我英文的 evening 的意思。OK， 好，我们再复诵一遍哦 ，Guten Abend，Guten Abend，Good evening，Good evening， 晚安。OK。好，接下来稍微进入我们的问候语咯 ，OK？ 好，问候语德文是 ，wie geht's， 相当于英文的 how are you， 也就是中文的你好吗 ？OK， 好 ，wie geht's， 其实呢比较正式，还有 wie geht's Ihnen 啊，不过没关系，之后我们陆续教给大家，大家先学口语化的就好了 ，OK？wie geht's， 好，你好吗？How are you? 你好吗 ？OK， 好，然后呢，问你好就回答很好，谢谢哈。这是我们一开始英文学的，所以德文一开始也是差不多类似这样子学。好，那我们先听德文发音三次喽。Danke, gut. Danke, gut. Danke, gut. 好，英文 fine, thanks.Fine, thanks. 中文很好，谢谢。好，跟大家解释一下 ，danke 德文的 danke 就是英文的 thanks, thank you 的意思。好，德文的 danke 就是英文的 thank you, thanks 的意思。那 good 呢，是不是很像英文的 good？ 好，德文的 good 很像英文的 good, right？ 也是 fine 的意思。OK， 好。所以德文呢 ，danke gut 就是英文的 fine thanks， 还有中文的很好谢谢。好，
接下来呢，问你好，你还要再回问人家。好，所以德文我们要听三遍咯。问 dear， 问 dear， 问 dear。英文 and you， and you， 中文你呢？好，那你们猜得出来问的是什么意思吗？德文的问的第一个字问的，当然就是英文的 and， right？ 那第二呢？顾名思义，你看往下对照，所以德文其实一开始真的不难哈，它跟英文有蛮多类似的地方，可是之后会比较深入的，当然还是有一些不同的。好，没关系，我们今天只是第一课 Unit 1 OK。 好，所以 Dear 就是 You 的意思 OK。 好，我们再念一遍 OK。 When Dear and You， 你呢 OK。 好，以上就是我们今天德文简单的问候语，从 Hello 你好吗，早安，午安，晚安谢谢，我很好，你呢这些基本的用法你都学到了吗？ OK， 如果喜欢我们的视频呢，想要学习到免费的英文德文，还有说欣赏我们办活动的一个荣景欢迎呢不嫌弃可以按赞分享订阅并开启小铃铛，就是 Eric 啃英文角美语的频道，不定时我会分享很多有趣的中英文德文活动各式的一些企划分享给大家，甚至之后疫情解封我也会介绍一些有关旅游的，因为我其实周末也很喜欢去踏青，跟朋友去踏青旅游，之后都会把它编入我的频道的内容之一我希望能丰富人生，精彩人生这样。那现在疫情，我们就在家好好的把英文，也可以顺便学德文，把它学好。OK， 那以上就是今天的频道，希望大家会喜欢。好，我们随时关注 Eric 的啃英文、嚼美语。不过今天是嚼德文。OK，see you， 拜拜 ，Good night，hello。